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倪海厦。能看到这个视频的，说明我们有缘，都是有福之人。很多人每天打开冰箱拿东西的时候，总觉得家里日子过得紧巴巴的。明明工作不偷懒，收入也还过得去，可是钱就是留不住，花出去的速度比赚进来的还快。尤其是厨房那一块，看起来干干净净的，冰箱里东西塞得满满的，可是家里的运势就是起不来。有些家庭呢，夫妻俩都努力，孩子也乖巧，可是总觉得缺了点什么，财运不旺，身体也容易小毛病不断。你说奇怪不奇怪？反过来看，有些人家里条件不见得特别好，可是日子越过越顺，钱来得稳，家里人也和气健康。这中间到底差在哪里？很多人以为是运气不好，或者时机不对，却不知道关键往往就藏在咱们每天都会碰到的地方，就是那个冰箱。冰箱在现代家里就像是古代的粮仓，是家里的小财库，它管着一家人的食禄，管着气场的稳定，也直接影响到财运的聚散。如果你也在经历同样的困境，那么接下来的内容你一定要看完。讲之前请您做2件事。第一，帮我按个赞，让我知道您在认真听，也让这个视频能被更多有需要的人看到。第二，订阅我的频道。我知道咱们年纪大了，记性不好，怕您需要看的时候找不到。我告诉各位，风水这门学问不是什么迷信的把戏，而是老祖宗几千年观察天人合一、道法自然的智慧结晶。古人说，民以食为天，厨房就是一家的衣食入命所在，而冰箱作为储存粮食的核心，更是财库的象征。你们注意听，冰箱不是冷冰冰的电器，它有气场，有磁场，会影响整个家的能量流动。古籍里面讲到，仓恩实而知礼节，粮仓满了，家底厚实，人的心也安稳，运势自然跟着旺起来。这不是空谈，而是实实在在的道理。顺着这个思路梳理下去，真正懂风水的人不会让财库空空荡荡，也不会让它杂乱无章。财库宜满不宜空，宜静不宜杂。这就是古人留给我们的简单却深刻的智慧。它不是要你大兴土木，而是从小地方做起，用生活中随手可得的东西来调理家里的气场，让财气能聚得住，流得顺。我今天要跟各位分享一个简单易记的口诀，叫做米红包柠檬盐，绿植正财库，招财又进宝，家运步步高。这个口诀朗朗上口，记住了就能随时提醒自己冰箱上面该怎么布置。很多人不知道这个小小的调整能带来很大的改变。它不是魔法，而是顺应自然，借物生气的道理。接下来我一条一条慢慢跟各位讲清楚。先说第一个，放一杯米。为什么要在冰箱上面放一杯米呢？各位想想看，在古代，米就是财富的象征，一斗米能换多少东西，家里存粮多少，往往就代表家底厚不厚。食禄忌财，古人把米称为食禄，意思是它直接关系到一家的温饱和安定。冰箱顶部在风水上就象征财库之顶，放一杯米上去，就好像告诉老天爷，我的粮仓满了，米满仓，寓意库中有余，衣食无忧。很多人不知道冰箱运转的时候会产生一些磁场波动，像动气一样，如果不稳定就容易让财气散掉。而 M 呢，它生长在水里，收成后却带着土的厚重属性，五行属土，能稳定气场，帮助聚气。这不是我乱讲，而是老祖宗观察出来的道理。你想想看，农村老家里，米缸总是盖得严严实实，从不让它空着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我见过不少朋友，冰箱上面空空的，或者堆些杂物，结果家里总是为钱的事操心。有一个真实的故事，从前台湾南部有个做小生意的陈先生，生意本来不错，可是后来总觉得钱来得慢去得快。他家里厨房收拾得干净，
可是冰箱顶上什么都没放，就空荡荡的。我后来跟他聊，他才知道这个道理。回去后，他放了一杯干净的白米在冰箱上面，用小玻璃杯装好，盖上盖子。没过几个月，他说生意突然顺了很多，客户主动上门，钱也留得住了。你们看，这就是以物聚气的效果。正确做法很简单，找一个干净的小杯子或小碗，装满白米，最好是新米，盖上盖子，放在冰箱正上方中央位置。记得每个月换一次新米，把旧米拿去煮了吃掉，不要浪费。这么做不仅聚财，还能让家里人吃饭的时候觉得安心。上升到人生智慧来说，米教我们财富不是天上掉下来的，而是要一步一步积累，稳扎稳打，库里有余，心才不慌。我再多说几句关于米的道理。在传统风水中，米不仅是食物，更是气的载体。古书《礼记》里提到，粮食丰足则人心安定。这句话放到今天，意思就是当你的财库被象征丰盛的 M 填满时，家里的整体气场就会变得沉稳，不容易被外面的波动影响。你们想想看，现在很多海外华人朋友在北美、在新加坡、在马来西亚，生活节奏快，压力大，如果家里连个象征安定的米都没有摆，日子怎么可能真正踏实下来？ M 的气场是土性的，厚重而包容，它能把冰箱运转时产生的那些零散电池气慢慢收拢沉淀，让财气不再像流水一样哗啦哗啦流走，而是慢慢在家里积聚。很多人忽略这一点，以为冰箱只是个电器，结果家里总是感觉钱不够用，其实是气场没有被稳住。我再讲深一点，古代人盖新房子时，总要在粮仓位置先放一把新米，祈求一年四季衣食无忧。这跟我们今天在冰箱上放米是一个道理。冰箱是现代版的粮仓，它冷藏食物，保存一家人的日常所需。如果顶部空空如也，就等于告诉天地，我的仓是空的，运势自然也不会主动来填补。反之，放了米之后，你会发现不但财运慢慢稳住，连家人的身体也少了很多莫名其妙的疲劳，因为食禄足了，心气也足了。讲到这里，我要提醒各位，你们家冰箱上面现在放了什么？待会儿听完，如果发现自己中了好几个要点，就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我们一起交流。如果问题比较多，我下次可以针对性再讲得更细。第二个要点，放红包或硬币。这一步很多人忽略了，却是非常重要的招财手段。为什么重要呢？在风水里，以钱引钱是经典的招财术。红包是红色的，红色属火，代表红红火火，热热闹闹。硬币是金属的，属金，金生水，水又能养财。把这些象征钱财的东西放在财库上面，就有镇库的意思，能防止无端的漏财。你们注意听，很多人家里钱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往往是因为财库没有被压住，像没有盖子的仓库，风一吹就散了。常见的问题就是冰箱上面放些纸箱、旧报纸，或者干脆空着，结果财气留不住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冰箱的动气会把财气带走，没有东西来镇住它。我讲个历史故事给大家听。古时候唐朝有个叫裴度的宰相，他家里本来不怎么富裕，可是后来官运亨通，家财也兴旺。传说他注意家居布置在储存粮食的地方放些铜钱镇库，寓意财源稳固。虽然后世记载不一定完全一样，但老祖宗的智慧告诉我们，用钱物压库能让财气不外泄。生活里的例子也很多。北美有个朋友姓林，在加拿大做贸易，之前总说钱包漏风，存不住钱。后来他听我的建议，在冰箱上面放了一个小红包，里面装几枚干净的硬币，红包用红色为主，象征喜气。他坚持了半年多，现在生意稳定多了，家里也添了新车。你们说是不是很实际？我再多讲一些红包和硬币的深层道理。在海外华人圈，
很多长辈以前在台湾或香港老家就有在米缸或橱柜上压铜板的习惯，他们说这样能压住家底，不让意外的开销把积蓄掏空。红包的红色特别重要，因为红色在风水中是阳火，能激发整个财库的活力，让原本安静的冰箱气场变得有动能。硬币的精气则负责收敛，把激发的能量牢牢锁在家里。两者结合就是火生金，金生水的循环，财气自然生生不息。很多人犯的错误是把红包放得太随便，或者用旧的脏的红包，结果不但没招财，反而添了杂气。正确做法是准备一个干净的新红包，或者一个小盘子，放几枚硬币，最好是流通的货币，放在冰箱上方，可以和米杯放在一起，但不要叠太高。红包不要空着，里面放点钱，意思是财库里有本钱，每个月检查一次，保持干净。这么做不只是招财，还教我们一个道理，财富要主动去吸引，去守护，不能被动等待。你们想想看，如果家里财库连一点象征财富的东西都没有，怎么可能吸引真正的钱财进来？这就像请客吃饭，如果桌上空空荡荡，客人怎么会愿意留下？红包和硬币就是给财神爷准备的请帖和定金，有了它们，财气才会愿意在你家停留。第三个要点，放柠檬。柠檬看起来普通，却能化解负能量，去除晦气，让运势旺起来。为什么呢？柠檬有清新的香气，在玄学里，这种香能驱散浊气、衰气。它的颜色鲜亮，黄色主财，绿色带生机，能把冰箱周围阴冷的磁场转成活跃的阳气。很多人不知道，冰箱里面冷，外面也容易积阴气，如果不化解，家人容易觉得疲惫，财运也跟着低迷。常见错误就是冰箱上面放些塑料袋或过期东西，结果气场更杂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浊气聚在一起，挡住了财气的流动。我用个生活画面跟各位描述一下，想象一下，夏天厨房热，冰箱嗡嗡响，如果上面什么都没有，空气闷闷的，人走过去都觉得不舒服。可是放个新鲜柠檬，香气飘出来，整个空间都清爽，心情一好，做什么事都顺手。古人说香能通窍，柠檬的香就是帮家里通财窍的。有个真实案例，新加坡有个王太太，家里孩子读书压力大，先生工作也常加班，她自己身体老觉得没力气。后来她试着在冰箱上放2个新鲜柠檬，切开一半让香气出来。过了一阵子，她说家里气氛好多了，先生奖金多了，孩子成绩也稳了。这不是巧合，而是气场调理后的自然结果。我再深入说说柠檬的玄学道理。柠檬的酸味和香气在传统中被视为能破秽，也就是打破城府的负面能量。冰箱长时间运行，容易聚集一些低频的电磁浊气，这些气如果不清除，就会让家人精神不振，决策容易出错，财运自然受影响。黄色柠檬对应土中带财的气，绿色则带来木的生发，两者结合能有效把冰箱的寒气转为暖财气。在台湾老一辈的习惯里，厨房里常摆柑橘或柠檬类水果，就是取其清新旺运之意。正确做法，选新鲜饱满的柠檬，1、2个就好，放在冰箱上方，可以切开一点，但不要切太多，以免干掉。每个星期换一次新的，柠檬干了就拿去泡水喝，不要浪费。这么做不仅旺财，还教我们生活中要常保持清新，去除陈旧的东西，心态才能跟得上好运。各位听到这里，有没有觉得这些东西其实离我们很近？继续听下去，后面还有更实用的。第4个要点，放盐或海盐。盐在各种文化里都是净化高手，在风水里也不例外。它能吸收煞气，中和负面能量，让财气顺畅流动。冰箱运转产生电磁场，在风水中叫动气。
如果太乱，就会干扰财道。盐的结晶稳定，能平衡这个磁场。你们想想看，古时候打仗或祭祀都用盐来净化场地，就是因为它有这个本事。常见问题是不放盐，或者放了其他杂物，结果家里总有莫名其妙的口角或小破财。为什么？因为负面能量没被吸走，堆积起来影响人。我讲个古代典故，春秋时期齐国管仲辅佐桓公，他很注重民生，其中就包括厨房的整洁和净化。虽然后人记载不全，但老祖宗的经验告诉我们，盐能辟邪稳气。现在也有很多朋友验证过，有个马来西亚的陈先生，家里做餐饮，之前总觉得卫生间和厨房气场不对，生意忽上忽下。他在冰箱上面放了一小碟海盐，坚持换盐。几个月后，他说客人多了，钱也赚得安心了，盐吸收了不好的气，财路就通了。我再多讲一些盐的奥妙。盐在五行中属水，却有极强的净化力，它能吸纳空间里的湿浊之气和电磁杂气。在现代家居里，冰箱是高频电器，长期运行会产生细微的煞动，如果不中和，这些气就会让家人的情绪容易波动，判断力下降，间接造成破财。海盐结晶体多，吸收能力更强，粗盐则更接地气，两者都可以用。台湾很多长辈以前会在米缸旁放一小撮盐，就是为了镇煞保平安。正确做法，准备一个小碟子或小碗，放粗盐或海盐，不要太满，放在冰箱上方合适位置。每个月或盐结块了，就换新的，把旧盐倒掉或冲走。这么做教我们一个智慧，净化是持续的事，家里的气场干净了，心也干净，好，运自然来。第五个要点，放绿色植物，比如小发财树或常绿小盆栽。植物代表生机，能吸收负能量，带来滚滚财源。冰箱属水电，产生火气，植物属木，木生火，能让运势旺起来。绿色植物的叶片还能缓冲气流，把死板的财库变成活库。很多人不知道，冰箱周围如果光秃秃的，气流就僵硬，财气不流通。常见错误是放枯萎的植物或假花，结果适得其反。为什么？因为没有生发之气，反而添死气。画面感大家可以想象，厨房里放一小盆绿油油的植物，叶子轻轻摇动，整个空间都有活力，人走进去就觉得有希望。古籍《黄帝宅经》里提到，草木茂盛处，气脉旺盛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有个北美台湾移民的例子，李太太以前家里财运平平，她在冰箱上面放了一小盆发财树，照顾得很好。结果先生工作升职，家里也多了意外之财。他说植物每天都在提醒他，生活要用心经营，好运才会跟着来。我再详细说说植物的生发之力。绿色植物通过光合作用，不断释放新鲜氧气和生命能量，在风水中属于木气，能生发整个空间的活力。冰箱的电火如果没有木来调和，就容易变成燥火，伤人气血。有了植物，木生火却不燥，反而让火气转为温和的财火。叶片的形状还能导气，让原本直冲的动气变得柔和循环。选择发财树是因为它名字本身就带着吉祥，生命力强，容易照顾。在海外华人家里放一小盆这样的植物，既美观又实用，不会占用太多空间。正确做法，选生命力强的绿色小植物，像发财树、绿萝之类，放在冰箱上方，但不要挡到散热，定期浇水，修剪枯叶，保持生机勃勃。如果植物不适合放高处，可以选小型的，这么做上升到人生层面，就是告诉我们，财富像植物一样需要培养，需要呵护，才能长久茂盛。各位，我讲了5个要点： M 红包或硬币，柠檬、盐、绿色植物。你们听完后可以回头检查一下自己家冰箱上面种了几个。
如果中了3个以上，恭喜你，已经走在招财的路上。如果中的少，或者以前放错了也不要紧，现在调整还来得及。如果出现问题比较多，或者你有特别的情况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我可以针对性再讲解。这些做法的核心就是让财库满净活。满就是有米有钱，净就是有柠檬有盐去啄，活就是有植物带来生机。古人说天人合一，我们调整家居就是在顺应自然，不是迷信，而是借外物来养内气。现在生活里这些小调整还能让厨房看起来舒服，心情一好，做什么都容易成功。我再强调一次，财库宜满不宜空，宜净不宜杂。坚持做下去，你会发现钱来得稳了，家人身体好了，日子也越过越有滋味。这不是一夜暴富的秘方，而是细水长流的智慧。很多海外华人朋友背井离乡打拼，最需要的就是这种稳稳的家运加持，把冰箱这个小财库照顾好，等于给全家上了一道无形的保障，让福气能长长久久的留下来。最后，我祝福各位家有余粮，心有安宁，财源广进，福寿绵长。希望这个分享能帮到你和你的家人。如果听完觉得有用，就在评论区回复一句吉祥话，比如家运昌隆，财源滚滚，让我们一起沾沾喜气。也请记得点赞订阅，下次有新的智慧分享，我会继续跟各位见面。谢谢大家认真听完，咱们下次再见。